上回说到，再不斩悄无声息的就破了鸣人他们的万字阵，鸣人几人是慌的一批，卡卡西一个箭步冲了过去，一刀捅进了再不斩的身体。然而这个再不斩只是一个水分身，紧接着再不斩出现在了卡卡西身后，大刀一挥就将他拦腰斩断。不过这个卡卡西也是水分身，此时的再不斩是心里一惊，原来这个 copy 忍者卡卡西早就复制了他的水分身之术。随后卡卡西就又出现在了他的身后，一系列骚操作惊呆了边缘 OB 的鸣人他们，再不斩却呵呵一笑表示不慌。紧接着又一个再不斩出现在了卡卡西身后，前面这个竟然还是水分身，一边的鸣人看不下去了，大呼禁止套娃。这再不斩又是大刀一挥，卡卡西一个深蹲躲了过去，再不斩转身又是一脚把卡卡西踹进了水里，然后自己也跟着跳到了水面上，双手结印用水牢困住了卡卡西，接着召唤出水分身去收拾鸣人他们。再不斩的分身上岸后，先是用无影术隐藏了起来，然后一脚踹飞了鸣人，还踩在了鸣人掉下来的护额上。眼见心爱的鸣人被打，佐助冲上去就要和再不斩硬刚，先是丢了几发手里剑，全被再不斩轻松挡掉，随后又一跃而起打出一招从天而降的掌法。再不斩轻哼一声，不慌不忙伸手一抓，就将柱子抓在了手里，接着用力一甩把他扔出八丈远。看着眼前这变态的再不斩，鸣人吓得浑身发抖，已然不想再战，转身就要逃命。然而左手伤口传来的疼痛让他停了下来，他想起不久前刚吹下的牛逼，想起柱子曾叫他胆小鬼，想起了伊鲁卡对他的认可，想起了自己的火影梦，他又站了起来。随后一个箭步朝再不斩冲了过去，卡卡西一看这孩子不是去送死吗，小樱更是被他的举动吓出了白眼，伴随着一道鲜血溅起，鸣人又被打了回去。原来他此番举动只是为了抢回自己的护额，鸣人起身带上护额，告诉再不斩让他记住自己是要成为火影的末夜忍者漩涡鸣人。再不斩不想和他们多逼逼，两下干倒了佐助，还把他踩在了脚下。鸣人见状赶紧施展多重影分身将再不斩团团围住，然后蜂拥而上朝他扑了过去。再不斩两眼一瞪，大刀一挥就将鸣人的分身打得四处散开。只见被弹飞的鸣人从背包里掏出一把风魔手里剑丢给了柱子，柱子接住后心领神会跳到空中朝再不斩扔了过去。只见这风魔手里剑躲开了再不斩的分身，直接朝着他的本体飞了过去。再不斩伸手一抓就接下了手里剑，然而紧随其后又一把手里剑飞了过来。再不斩表示太天真了，纵身一跃躲了过去。这时却见柱子嘴角轻轻上扬，再看这飞过去的手里剑竟然是鸣人变的。现身后的鸣人一发苦无就朝再不斩扔去，面对着突如其来的攻击，再不斩只能抽出了控制着卡卡西的手，也就是这一下让卡卡西摆脱了他的水牢。脱困后的卡卡西第一时间就夸鸣人好策略，这鸣人顺着杆子就开始往上爬，说自己之前的影分身其实是为了隐藏他变成风魔手里剑的本体，然后留下一个分身把手里剑藏进了包里，也幸好柱子感知到了那手里剑就是他变的，才使得此次进攻取得了成功。接下来就是卡卡西和再不斩的最终对决，两人同时向后一跳，接着再不斩开始结印，卡卡西也瞪大了他的写轮眼开始复制再不斩的忍术，也跟着他结起了印，于是就有了这段史上最长的结印。随后水面上出现两条水龙相互撕咬撞在了一起，岸上的佐助等人直接被淋成了落汤鸡，一击无效，再不斩又举起手臂，卡卡西动作和他一模一样也举起了手臂，再不斩再次开始结印。这时他在卡卡西身后看到了一个身影，定睛一看这个身影正是他自己，也就这一秒钟的迟疑，卡卡西好像可以看到未来一样竟然率先发动了忍术。吃惊的再不斩大喊一声哪尼，然后被强大的水流拍在了树上，又被飞来的苦无击中变得无法动弹。就在卡卡西要给他最后一击时，突然远处飞来两根银针直接插进再不斩的脖子里，再不斩就这样倒在地上死了过去。此时不远处的树上出现一个戴面具的少年，卡卡西赶紧过去检查再不斩的身体，确认已经没有了生命的迹象。面具少年自称是雾忍村的追击忍者，是为了防止村子的秘密被泄露专门暗杀村子叛忍的忍者，随后他以销毁尸体为由扛走了挂掉的再不斩。鸣人表示很不爽，自己辛辛苦苦的战斗竟然就这样被别人捡了漏。卡卡西安慰他，忍者的世界就是这样，记得下次吸取教训就行了。战斗结束，他们就继续护送达斯纳回家。由于卡卡西的写轮眼使用过度，他刚走两步就感觉身体被掏空晕了过去，再次醒来后已经身处达斯纳的家里。卡卡西从面具少年击杀再不斩的武器以及其他种种迹象分析出再不斩恐怕还活着，这一结论把鸣人他们都吓出了白眼。果然没错，被面具少年带走的再不斩又活了过来。这个面具少年叫白，是再不斩的小弟，也是他的忠实粉丝，他用飞针击中了再不斩的穴位，让他处于假死的状态，以此把他从卡卡西手里救了下来。为了预防再不斩卷土重来，卡卡西开始对鸣人他们实施集
训，集训的内容是把查克拉凝聚在脚上，然后去爬树，目的是让他们能够熟练地控制查克拉，并且给了他们每人一把苦无，让他们爬到极限时做个记号，下一次就努力爬到更高的位置。于是三人就开始了训练，鸣人是刚跑两步就掉了下来，佐助那边就爬得更高一些，但是让卡卡西意外的是，小樱居然轻松地就爬了上去。鸣人练了半天，进步也不是很明显，就去向小樱请教了诀窍。有了小樱的诀窍，鸣人修炼的速度就快了起来，慢慢的也快要追上佐助了。这柱子一看自己要被追上了，竟然羞答答的向鸣人问起了小樱告诉他的诀窍是什么。鸣人嘿嘿一笑，没想到你高冷的柱子也有求我的时候，随后说我不告诉你。气的柱子直接开启了白眼模式。接下来的几天，鸣人他们除了吃饭睡觉就是在修炼，鸣人累了也干脆家也不回了，就在树林里睡了过去。早上醒来遇到了化身女装大佬的白出来采药，但是鸣人并不知道他就是那个面具少年，还以为是个漂亮小姐姐，就帮着他采起了药，还一口一个小姐姐的叫着。白问他为什么要修炼，鸣人说为了变强，白又告诉他人在想要保护最重要的东西时才会真正变强。走之前和鸣人说有机会再相见吧，还告诉他自己其实是个男的，果然这么可爱一定是个男孩子。随后佐助赶来，两人又开始了修炼。经过几天的修炼，他们终于一起爬上树顶完成了修炼，两人就拖着疲惫的身体回到了达兹纳的家。第二天由于过度劳累，鸣人睡过头了，卡卡西就先带着佐助和小樱保护达兹纳去建造大桥了。来到施工的大桥，发现工人们都倒在了地上，随后空气中突然升起了大雾，卡卡西知道再不斩终于来了。话说鸣人由于起晚了，正好撞到了卡多派来找事的两个小喽啰，轻松解决掉他们后就赶紧去和卡卡西他们会合了。卡卡西他们见到大雾后赶紧摆起了万字阵，等待着再不斩的出现。突然再不斩的几个分身出现在他们面前，只见柱子分身而起，瞬间就干掉了这几个分身。随后再不斩和白出现在桥上，再不斩夸佐助进步还真不小，然后就让白去对付他。只见白犹如陀螺一样朝柱子转了过去，柱子掏出苦无挡住了他的攻击，接着白开始单手结印，施展出秘术千杀水翔，抬起脚往地上一跺，地上的水就被震到空中，幻化成了飞针刺向柱子。柱子分身跃起躲开攻击，几发手里剑也逼得白连连后退，下一秒又出现在他身后，两人就你一下我一下的打了起来。柱子抓住破绽，一脚把白踢出八丈远，被打倒的白站了起来，身上散发出强烈的查克拉，决定要拿出来真正的实力。随后双手结印，用出秘术魔镜冰晶，只见柱子四周突然升起许多块冰镜将他团团围住，而这白竟然整个人钻进了冰镜之中。那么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感谢各位小伙伴的收看，我们下次再见，拜拜。